橘子。哦，今年的春节很是特别，我们选择了一个相对小众的目的地——小径湾，人少景美。车子就停在朋友家新居的楼下，站在楼上就可以看到海，出门500米就是沙滩，楼下就是电影院，街对面就是商业区。最喜人的是，还有一个可以观海的西西弗书店，基本满足了我对日常生活的所有需求。第一次有了买房的冲动，甚至还跑去样板间转了一大圈。不得不说，这里的房真的很让人心动，尤其是周边的配套。但考虑到买房车的钱还跟妈妈借了一部分，而且四海为家的日子才刚刚开始，我也就先看看好了，毕竟大年初一也是说走就走的。今天要离开高楼大厦，去海边露营了。2辆车，2家人，还有3条狗狗，1只猫咪。10全10美4个人。对，10口，10全10美。我们准备出发啦！太开心了！选好目的地，带上自己，一路奔向大海，未来仍在路上。新年好！飞反了，对不起。新年好，牛年大吉，小飞机。牛气哄哄。我向你奔赴而来，你正是星辰男孩。为什么一直没有更新呢？主观上我必须承认，确实懒惰了，想说过年给自己放几天假，尽情的享受这种其乐融融的氛围。然而客观上令我没想到的是，手机竟然崩溃了，新年的大部分素材还没来得及备份就不见了，紧跟着 GoPro 也遗失了。虽然略有遗憾，但我也度过了一个非常开心的春节假期。